宜兰县的杏鲍山庄哦，就是这么正受到欢迎的抹茶山，游客是真多，尤其是拜六礼拜哦，地方都有人建议讲去缆车来带动观光，也引起真多讨论。县政府同意要来进行评估，最近有风声讲评估的结果哦，惊讲会影响到环境生态，所以无打算要开发。也毋过县政府是强调讲，目前还在评估的阶段，会阁甲地方人士来讨论。宜兰杏鲍山庄步道，爬去了后会当看到青翠的山头。在网路顶穿起了后，游客是真多。马芳合作是马甲山，不过要欣赏美丽景致，都要爬5.3公里的步道，而且路真急，真侪坐火人全呢唔敢爬。登山步道嘛不是团出游客，体力无够，无多落山。消防人员为着抢救，都一直上山落山，影响救援的能量。地方争取希望会当起流浪。啊，有时啊，发生这个救护的时阵呢，啊，要消防车要去嘛真无方便，要救护车要去嘛真无方便。最近台中宜兰管府请顾问公司评估当地去流浪的代志，因认为无符合经济效益，嘛可能会影响环境的自然生态，所以倾向无要开发。不过，所去地方批评讲，管府根本是无想要做，才会有这款评估的结果。因为管府讲，评估还未定案，嘛寻求地方的共识。有一个正式的报告出来之后，我们会邀集宜兰县议会各位议员以及地方公所，还有现关心本案的相关的人员，我们一起来讨论，建立共识之后，我们才会把正式的结果对外来公布。实际去马甲山的登山口，就算是平常时啊，也是能看到不少游客要去爬山。访问到当地要去流浪，敢有适合？游客意见是真无同款。长辈，我70几岁，我也喜欢。因为我也爬不上去啊，不敢爬上，是不敢爬。我觉得太无聊了。为什么？啊？为什么？很无聊。为什么就是要给人家爬山的？是长辈，你会岁数到了，你爬不上去，就不要到智母山庄抹茶山。是。杏鲍山庄海拔584公尺，地方以后坐火人上山，也够减少救护压力为诉求，要求要去流浪。不过，敢会因为安尼，转失去爬山的趣味？甚至因为大量的人丁破坏原本美丽景致和自然生态，这些都是管府需要谨慎来评估的问题。记者综合报道。